痰多咳嗽，先管住嘴，3大禁忌加食疗方，嗨，是不是觉得这咳嗽怎么也治不好？中医说这痰啊多半是吃出来的，脾胃不好就容易生痰，然后咳嗽，身体沉重没力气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脾胃就像个勤奋的清洁工，负责处理身体里的水湿，它要是罢工了，水湿堆积就变成痰了。感冒、流感更容易让脾胃受伤，导致痰多咳嗽，所以脾胃好才能少生病。生病了，尤其是刚病好，更要忌口。很多人咳嗽反复，就是因为吃错了东西，让脾胃雪上加霜。记住，脾和肺这俩娇气包最怕这3类失误。1. 生冷食物，冰箱里的东西，苦瓜、冬瓜、芥菜这些寒凉的蔬菜，草莓、香蕉、梨子这些寒凉的水果，还有绿豆、菊花，统统少吃。别以为前咳少痰就能吃凉的压火，这招不管用。想止咳，试试花椒炖梨，寒咳热咳都管用。2. 肥甘厚味，肥肉、蛋糕、糖果，这些油腻高糖的东西吃多了容易上火，本来咳白痰可能就变成黄痰了，咳嗽更厉害。吃多了这些，赶紧喝碗银耳百合莲子粥降火。银耳润肺，百合止咳，莲子补脾，3者搭配，简直是黄金组合。实在不想吃莲子，换成雪梨也行，银耳百合雪梨汤也很好喝。3. 易过敏食物，辣椒、姜这些刺激性食物会刺激呼吸道，引发咳嗽。鸡蛋、牛奶、鱼虾这些常见过敏源更要小心，特别是孩子抵抗力弱，更容易过敏。轻微过敏吃点绿豆薏米粥，感冒期间过敏就别吃绿豆了，喝点红枣山药粥，暖胃又补气。记住，中医治病讲究整体调理，别光盯着症状，要找到病根，饮食调理是关键，所以管住嘴才能少生病。祝你早日摆脱咳嗽烦恼。